调皮捣蛋小可爱。我叫大洋芋，今天来酿酒。1个月以前煮玉米，要煮7伏8个小时。煮到玉米裂开就差不多了。煮好后凉冷。撒酒曲，拌匀，放袋子里发酵24小时。再从袋子里移到密封的桶里持续发酵30天。30天后，把发酵好的玉米放到蒸锅里，大火蒸。冷却天锅，出酒口，好香啊！头酒是不要的。静待出酒的漫长时刻。通常情况，我都会烤点土豆来犒劳自己。大洋芋，大洋芋，小洋芋，洋芋吃鸡。大鱼，砂锅，面哦。要剥皮给我才吃。你退下去一点，我放开给你们。小杜不吃洋芋，吃那个大洋芋吃。大洋芋吃小洋芋，大洋芋吃小洋芋。吃洋芋哦，洋芋吃洋芋哦。哟，我吃古巴。然后大洋芋啊，哟。要喂才吃的啥？吃饱了帮忙看天锅的水是否正常运转。加锅底的水。